这个是地瓜，这个地瓜剥好了可以用来配干饭啊、蒸啊什么，味道都很不错的。这都是自家种的。剥完这些就准备去赶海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皮，我现在要出来赶海了，我已经到海边了。今天风特别大，然后太阳很大，现在是中午。这块地方不错，客观看一下还没有什么东西。这么小，也太迷你了吧！你看这里藏了一只，哇，好凶啊！虾，你看，小龙虾。